宝贝儿啊，嗯，你说咱毕业这么长时间了，玩也玩好了，休息也差不多了，是不是该找工作了？我也想跟你说这事儿啊。好，那明天咱俩就去找工作。你说什么？明天找工作？你别告诉我你要留在长春。那你啥意思啊？你别告诉我你要上你家老家郑州去，那么老远。那你留在长春，你能陪你爸妈？我还想在郑州陪我爸妈呢。咱俩这个事咱俩研究研究呗。长春，咱俩也不待了。郑州，咱俩也不去了。咱俩选这个两个城市的中间，那么也就是大连，咱俩就去大连发展 ，OK 吗 ？OK。演员，明天就启程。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宠着你，我会纵容你。谁要欺负你，我们加油吧！去哪儿啊？那等会儿，我都累了，一会儿找个人问一下吧。哎，兄弟，你上哪儿啊，兄弟？那个就这块儿就打工的都在哪儿？就住房比较便宜的，得坐几路车呀？走吧，兄弟，我拉你去。没事，我要知道到。啊，没有，我一人给拉到位。地上，你坐不了多挤挺啊，搁着搁着坐车来，走。给我点子，我也给拿到地上，哥还知道地上。别闹，是了，哥。不远吧，哥？不远，一会儿就到啊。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的笑，人美好。兄弟，到了，下车吧，把钱给我一下。就这呗，哥。对，就这样，打工取款人数。啊。行，谢谢。啥五块？五十。啥？五十。你不说五块吗？不说五块钱吗？我跟你说五十，兄弟。把通话把钱给压了，下车，别耽误时间。谁都不给他。下车。当我朝着反方向走去，在楼梯的角落找自己。你好，阿姨。你这租房子吧？我看你那有一个1000那个房子，挺便宜的，在哪个位置啊？啊，我是刚到这的，我也不知道是啊，这在那个什么游子网咖在这。哎，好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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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俩看吧，就这条件，1000块钱一个月，最低半年。最低交半年了。啊。那就这儿吧，那块太贵了。阿姨，这房我们租了。那行，那你俩收拾收拾吧，一会儿上楼下交钱去。哎，好呀，阿姨。这屋。王岩，王岩。哎，拿就行呗。这个挺好，但是有点贵呀。这个行不行？行。走。等会儿就给我在下楼拿就行啊。还没吗？累死我了，终于有个家了。有家了？嗯。有家了是不是干点？有家了。
线路上天不可西游，有你可念曾经跌倒和等候，要勇敢的抬头。谁愿常躲在避风的港口？宁有来吧，起来吧，女王陛下。来，过来，起来吃饭去，快。谁是你心中最大的守候？在迷雾中让你看透。手艺不错呀，阳光总在风雨后。还有鸡蛋，吃鸡蛋。这饭也吃完了，咱俩是不是得打扮打扮出去找工作去？呀，咱俩这钱都用的差不多了，嗯，穷人呢。走，穿衣服找工作，看看咱俩谁先找到工作。走，加油，在这座城市买一个属于自己的房子，加油。缘分让我们慢慢紧靠，然后孤单。你好，那个我是在网上看到了你这里是照片的吗？对，是的。那你天线掉了，谢谢。这就我长睫毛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我每天睡啊，明天上午是不是啊？啊，好嘞好嘞好嘞，再见。我要把这个好消息告诉王爷。喂，老公。喂，宝宝。我告诉你个好消息，我找到工作了。是吗？那太好了。啊，告诉我明天上午就去上班。那这样吧，我给你发个定位，你过来找我，咱买套新衣服，明天上班也好看。哎呀，不用了，老公，咱俩现在没有钱，但是我现在有衣服穿。没事，放心，我有钱啊，放心吧。嗯，那好吧。没。哎，老妈，就是你给儿子这个卡打1000块钱呗，我找着工作开支我就给你打。好嘞，老妈啊，来。上班穿的也好看，对不对？这样咱俩拿两件去试一下，好不好？哇，再换一下。OK。这样。好，就这套。是累是累。这大小姐厉害了，嗯，这一天就找着工作了，对呀，是吧？我现在我发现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我作为男人，我感觉我特别悲哀。那悲哀什么呀？我今天找了好几个工作，人家都不看你学历，啥也不看，男的就不要了。你这才找一天工作，你急什么呀，老公？行了，这上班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加油。Yeah.
正阳是吧？对。那个，老总让你先从基层做起，先在前台吧。先在前台适应几天，我带你去问一下工作，熟悉一下环境，好吧？好的。每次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我总是睡不着。我怀疑是不是只有我的命运没有我的好。未来会怎样？究竟有谁会知道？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飞也飞不高。我寻寻觅觅，寻寻觅觅一个温暖的怀抱，这样的要求算不算太高？我是一只小小小鸟。喂，老公，你晚上来接我好不好？我们去吃牛排。好，嗯，拜拜。雷雅，嗯，你就坐下吧，又没有人。好吗？没事儿，坐吧，坐。哎，洋洋，这什么手机啊？我这，洋。不觉得卡吗？不卡呀，我这用苹果叉都觉得卡，感觉不好用呢。所有知道我的名字的人啊，你们好不好？世界是如此的小，我们注定无处可逃。当我尝尽人情冷暖，当我决定为了你的理想的伤。哎，你好，我是上你那应聘的，你们这现在还招人吗？男的就不招了。行，那有机会再合作吧。男人是真难混呐。我老公来接我了。嗯，拜拜，小爱。拜拜。你走。运作慢点儿。明天见。今天一天又啥也没找着。老公，你放心吧，你老婆我现在一个月挣5000，就算你一辈子找不过来，我来养你。幸福是否只是一种传说？我永远都找不到。我是一只小小小小鸟。